来到安迪秀的人气直播美味秀。Hello， 傍晚好。大家傍晚好。安迪秀呢在包水哦。这边多少的水呢？四厘特。四厘特的水哦。我们要讲。啊，四厘特的水。安迪秀呢加两茶匙的。姜鱼仔粉 ，Billy 听说我们的姜鱼仔粉两茶匙放下去。大家傍晚好，今天下雨哦，天气凉凉的，会出太阳的。两茶匙的姜鱼仔粉，下锅了，四厘的配两茶匙姜鱼仔粉。今天要煮什么呢？煮面条。煮面条啊？只要煮一道菜呢？大家之前。先煮，再放下去包啊，那个肉圆，肉圆啊，把肉圆全部加完下去。今天煮呢自制面条，想念哦，我们都很爱吃面条了嘛，现在不是米粉贵呢，就是面条了。阿妈讲哦，阿哥煮的那个面条很好吃哎。放点那个姜鱼仔油下去、啊。我们放姜鱼仔油。这个是我们平时呢炸了留下来的姜，那个姜鱼仔炸了留下来的姜鱼仔油啊，我们就看得到了啊 ，WiFi 好了，这边终于坏掉，等一下看没有，好了，然后我们就要盖锅咯。哇，今天120哦，大家要注意啊，尽量不要出门。今天那个马拉克很多，好的，傍晚好，现在每个地方都很多。大家傍晚好，今天煮自制面条。刚才呢，我们呢煮烧热了四厘特的水，放了两茶匙的姜鱼仔粉，还有呢放了肉圆，还有姜鱼仔油，然后下锅呢让它们煮哦。对，刚才忘记那个什么，那就去来。好了，我们现在呢，弟兄要先准备什么？先把那个鱼黄。酿豆腐弄起来，我们今天要弄一个茄子，酿茄子。来，我们先把酿茄子准备起来先。傍晚好，喜欢吃自制面条的粉丝们呢，记得分享给家人的朋友们啊。啊，弟兄今天煮多一个呢，那之前没有跟大家分享过。酿茄子，上次有粉丝一直问哦，啊弟，你几时会做那个酿茄子？我也要弄那个茄子来吃。好，我们今天呢就准备了酿茄子的内馅哦，啊，慢慢给他们煮。酿茄子的内馅哦，有那个尼古多送我们的鱼滑，对吗？好，鱼滑多少克呢？100克哈，鱼滑100克。我们今天用半包哦，这个尼古多师傅送的，看得到吗？啊，这个。尼古多师傅送的鱼滑100克，然后这边多少肉碎呢？300克的肉碎，我们配搭100克的鱼滑，然后加到碗下去哦。大家傍晚好，今天要弄酿茄子，把写上来先啊，酿茄子。有没有粉丝跟我们一样喜欢吃茄子的？可以在家里准备这道菜哦。傍晚好，大家傍晚好，今天快乐星期一啊 ，Happy Monday。100克的鱼滑，配搭300克的肉碎哦。很久没有在线上看安迪秀弄这个了噻。是我们的 PM 也在了哦，然后不懂现在过后是谁会上位不知道，你在呀？今天他先一鞠躬，跟大家一鞠躬。来，我们现在呢，把这个酿茄子的内馅先准备起来。100克肉碎配搭300克的，100克的鱼滑配搭300克的肉碎啊，是今天马拉哥120有加多少的生抽？放130。必须呢放一汤匙的阿玛达亚生抽哦，阿玛达亚生抽，一汤匙下锅，下完了，来，拜拜，我们
白啊，斑粒的蛋白。为什么要加蛋白？因为等一下哦，你下锅煮的时候比较滑、啊。你会发现到呢，通常煮汤类哦，安迪叔都会加蛋白。好，我们现在呢要把鱼滑100克、300克肉碎、半粒蛋白，还有一汤匙的生抽，盐调味料我刚才放了，还有适量的盐跟调味料、哦、还有胡椒粉，还有胡椒粉，三茶匙的麻油，三茶匙麻油，一汤匙麻油是吗？一汤匙麻油，三茶匙，一汤匙 啊，一汤匙麻油哦。可以看鱼滑的袋子吗？等我一下子啊。这个你勾肉的，勾肉的鱼滑，这个很方便，给大家看哦。一二三，一个，100克哦，我们放了尼库多西夫送的鱼滑100克。然后呢，还有300克的肉碎，我们加了调味料油，适量的盐，调味料。胡椒粉，一汤匙的生抽，一汤匙的麻油，然后加多少？还有半粒的蛋白，换汤茶匙的，一汤匙的玉米粉，三茶匙不一汤匙吗？对，然后今天有换蛋白，我多加一点粉啊。啊，一汤匙的玉米粉啊，如果你的这个蛋白有多加粉，对。一汤匙玉米粉，然后均匀，把它搅拌均匀哦。买月饼的 offer 上个星期六最后一天，有一天而已哦，你们要等下一轮了哦，可以找 Yumi 把那个肉放300克哦。你们要放红萝卜啊，葱都可以放啊。嗯。好，我把那个信息给你们啊，你们直接找东亚美女尤米莎。好了，我们把它搅拌均匀了。这个是要做茄子的内馅哦，茄子的内馅。好了。不会，你看那个没有开到火。茄子的内馅哦，安迪秀呢买的是很可爱的茄子给你们看。我们把呢茄子挖了洞哦，然后呢浸泡盐水，这样子你的茄子就不会带黄了。安迪秀呢今天用的是小茄子，小茄子给大家看先。茄子，那个我给它挖一个洞来。大家看哦，这个是小茄子，我们把里面的挖了出来，然后呢要均匀把这个刚才准备好的内馅呢加入哦。先酿茄子，你们可以放一点菜进去里面，红萝卜啊，葱啊，也可以，你可以放你喜欢的其他的配料也可以哦。酿茄子放下去蒸，这个很多肉要蒸，不可以炸，炸不会熟。好了，下面我切一点点啊，要不然它会滚来滚去。对，下面它有切打平一下哦，不然等下呢它放在盘它会变不倒哦，所以下面有切一个平的，所以呢它就很像一个小杯子，这样变成一个茄子杯呢，然后里面放的是满满的内馅哦。放完好，喜欢吃酿茄子的粉丝们呢记得分享给家人们朋友们哦，明天可以买茄子，可以买肉碎、鱼滑来做了。这个是小粒的茄子，然后必须把里面的这个种子挖掉，然后呢塞满这个内馅。100克的鱼滑呢配搭300克的肉碎哦，然后我们加了调味料油、适量的盐、调味料、胡椒粉、一汤匙的生抽。一汤匙的麻油，半粒的鱼滑啊，半粒的蛋白，还有呢，最后呢，再加入了一汤匙的玉米粉，均匀搅拌后呢，我们就把这个内馅呢，满满的塞在这个茄子里面，对，一半用刀户啊，
大家可以做，可以买小粒的，很可爱的。其实小粒比你可爱，我觉得小粒的很可爱。小粒很多种子，我给它挖掉。对，必须把它挖掉。这么厚炸得到吗？拿来蒸、哦？没有炸，没有炸，拿来蒸，要不然不会熟。啊，拿来蒸啊！然后炸不到的。小粒很可爱哦，你必须喜欢吃酿豆腐。然后把它塞满满的。这个要蒸多久啊？这个啊，不知道嘞。来，你们问一下。然后有多余的这个那些，你们可以存起来，可以收起来放铁盒哦。然后可以下次呢，可以跟其他配搭酿，可以酿成跟豆腐一起酿啊。茄子的肉去哪里了？种子很多，给它挖掉。挖掉种子了、哦。它、啊、这个盐的很多种子。嗯，这个特地安迪去买小粒的，很可爱哦。不是讲你的酿那个茄子好可爱的。放完好，大家放完好。add some fish powder more 很香耶，他讲可以加一点姜一仔粉也是很香，不是姜，他粉丝也是有加姜一仔粉。哪里放 fish powder？ 龙哥打包，龙哥打包，然后我们塞满满哦，内馅。这个小粒很多，里面都是种子。这个肉碎是哪一个部分呢？后上腿肉啊。这个是买便便的。对，他的买那种已经夹好的那个肉碎哦，通常他们都是用后上腿肉比较多。没有啦，杂肉啦，怎么都差。哦，杂肉，安迪讲杂肉。怎么都差的啦。麻将 ，Christmas feeling 呢？可爱哦，下次呢可以做这个酿豆腐，而且很可爱的，一人一杯哦，一人一杯就很饱了。好了，我们的茄子好了。这个很多肉，可能要蒸多久一点？班长讲，你可以加一个鸟蛋，好吃哦。放完好。是这个要蒸多久呢？不知道嘞。等下看一下，这样大力，该要蒸十分钟，至少十五。我屁股切一下，我怕滚来滚去屁股啊。屁股没有切平一下哦，所以它才会呢。它才会像一个杯这样子，然后钉在我们的盘子上哦。好了，我们要去准备了，准备烧热水，然后去蒸这个酿茄子，可爱对不对？我是觉得它很可爱的，那酿茄子很可爱。Put into traffic light also just it。我们跟妈妈讲。妈咪，你不要再煮那个红蜻蜓了，不是讲拿红蜻蜓来酿，红蜻蜓来酿，红蜻蜓来酿可能会骗到他们吃。好，我们加盐提味哦，加盐提味。First time see 哦，必须讲他第一次看到呢，茄子用来蒸哦。有啊，也是可以。也是有，马来西亚也是用来蒸的，也用来煮的也有。它是薄薄容易熟的就可以熟，可以炸，薄薄的可以炸。我们加盐提味。好了，四厘特的水，我们加两茶匙的姜鱼仔粉，然后加肉圆、姜鱼仔油，然后我们煮哦，到它煮沸腾过后呢，安迪秀加盐调味哦。刚才呢，我们在等它煮沸腾的同时呢，也准备了我们的酿茄子。这里啊，这个汤哦，上来了，我要蒸那个肉。我要开始蒸肉了，蒸我们的酿茄子了。美美的，小心看啊！必须好朋友来找他。放完好，大家放完好。里面有可爱的酿茄子，弟姐，弟秀好像第一次在直播做酿茄子，这是切片的，上次是切片的，这个是小茄子酿，等下要蒸多久呢？大家可以看一下，要15到20分钟哦，可以不用了，10分钟吧，我们等下先蒸一个多少分钟？好 ，What the brand 啊？妈咪，你的鱼丸用什么牌子啊？鱼丸啊，
肉丸，肉丸，肉丸用那个爱喜爱的，喜爱喜爱，喜爱碗，喜爱的肉丸。那还要起价了。汤只是放鱼圆吗？我们放肉圆，因为我们等下吼有这个。肉圆还有。这个茄子里面有鱼滑，所以妈咪没有放。哎，妈咪拿掉我的镜头了。我们先烧热水啊，好，我们现在准备呢要煮自制面条。今天我煮云吞面吃哦，可以再煮云吞面。碗汤米，奔珍也是很有，奔珍的云吞面很有名哦。我等下次去要奔珍的逛的时候，一定要去，一定要去吃云吞面哦，奔珍云吞面。九粒公吃嘛，因为不是每个人都有吃，师妹还吃不完一粒耶，吃半粒了。这个我刚才有腌腌了啊，我放白下去。刚才腌地秀呢，这边多少的肉碎？300克。煮啊，这边多少的瘦肉？300克。这它300克的瘦肉呢，安地秀加了适量的盐、调味料、胡椒粉、半粒的蛋白，好了。那我们均搅拌它，还有加了3茶匙的葱头油，等下我们还要加3茶匙的玉米粉哦，然后均匀搅拌300克的肉碎瘦肉，300克的瘦肉啊，300克瘦肉呢，加了适量的盐、调味料、胡椒粉。半粒的蛋白，3茶匙的葱头油，还有呢3茶匙的玉米粉哦，300克的瘦肉。你看它白的多加粉啊。嗯，如果你觉得呢它不够，它可以加多一点。如果蛋白你放多，你就要加多一点粉。好啦，他讲期待安迪秀的酿茄子，要等水滚先。把肉碎呢先均匀搅拌，等下把这个酿茄子蒸多久呢？不知道，等一下看一下。看一下哦。没有蒸过。弟兄第一次买一个很可爱的茄子来蒸。喜爱的袋子我没有看到哎，你去找一下喜爱呀、啊，我写一个喜爱给你。有喜爱的。喜爱呀、啊。我比较喜欢喜爱的。喜爱的那个。那个鱼露没有这样重的味道，所以我喜欢。因为我们比较怕鱼露的味道。安迪啊，安迪等一下要去担心一下他的那个蒸的时间哦。因为这个小茄子它比较厚一点，它肉比较厚，它没有像我们平时买那种切薄薄的茄子。可能要蒸一个8分钟啊，八分钟啊。你看到旁边哦，有了我们刚才下午呢。爸爸帮我们准备好的面条，可以了。好了，这个要烫的，所以要加蛋白，然后多加一点粉，比较火啊，等一下肉比较火啊。好了，我们要看一下我们的水，等下煮沸腾了没有？放完烤，开始煮喽。茄子蒸有放酱料吗？酱汁吗？有，等一下蒸了煮一点酱汁放。啊，等一下煮什么酱呢？炒酱料先哦，要不然等一下我没有窝。啊，对，来把酱料先炒起来。要不然等一下我没有窝。炒酱料哦，这个是安哥呢，刚才下午哦，先把我们先事先预备好的面条，跟自己打的哦。1公斤的那个面粉打，然后呢用来搅成面条，看得到吗？像我们，等一下呢，没有弄到那个，吓到粉丝，没有突然间那个滑下来，还好不是这个倒下来，没有那个滑下来，我先抓电话，面条够吗？有，看起来很像很少哦，因为它是很大锅来的，有吓到你们哦。怕夹掉的，因为面条今天来做一批喽。那 Billy's King 的姜鱼仔粉，这个是新包装。Billy's King 姜鱼仔粉，师妹幸福哦，是喽。面条自己打的，像我们平，
像我们平时这样子哦，那个面粉做成 面粉团过后呢，然后搅成条状，你们可以看回那个自制面团哦，这样子做，先爆香蒜米末哦，我们先把酱料先煮起来哦，面团要去看回之前这样子做了哦，之前有教过大家做面团，自制面团打一下啊，看你有没有在锅子里面啊，自制面团哦，不一样的面不可以，不可以多水，要少水，那妈咪下次要另外做了，好吧，那个面要另外少水，不可以多水啊，你们叫安迪秀拍影片，然后那是多水，你们很难那个去搅那个面出来，你们要叫安迪秀的另外拍影片给你们看那个自制面条哦，加下去啊，好，我们把加下去，我们把呢酿好的茄子呢下锅，然后呢先给它蒸一个10分钟哦，我们把酿好的茄子呢，我们把酿好的茄子呢先蒸10分钟，然后呢盖锅，然后现在必须呢要准备呢酿茄子的酱料，酱汁我们有准备，先爆香蒜米末，我们也准备了辣椒，还有呢葱花，这是酱，它的酱汁，那等一下撒的啊，有煎煮自制面条，刚把那个酿豆腐呢拿去蒸10分钟，我们再准备酱汁，来了来了，然后这边呢是刚才哦有剩下的，我们刚才剩下的这个调味好的肉碎跟鱼花呢，我们就要一起下去准备这个酱汁了，加少许的水，Rini 讲很久没有做 酿茄子跟酿豆腐了，可以做了 Rini 明天，我们烧热适量的水，然后呢把调味好的肉碎跟鱼滑呢下锅，昨天软壳蟹好吃吗？有，我偷吃一个小脚，吃到完，你讲好吃吗？让火开小一点啊。好，开中火。我们中火蒸茄子啊。好，我们加适量的肉碎哦。下锅。软壳蟹大家可以尝试哦，可以尝试煮。够吗？够啦，够啦。哦，现在差不多应该有，有啦，放上面够，旁边够，你淋在上面够，来，过来过来，好，我们加适量的肉碎。适量的晒油，
有浸泡在盐水，有我们把里面的那个种子挖掉过后呢，浸泡在盐水。拌完好，大家拌完好。我给它熟啊，等一下就是放下去了，没有再煮了。这个肉碎呢，弟兄刚才已经调味好了的，所以它没有加任何其他调味料哦，只是加上油上色哦。好了，我们酱料煮好了，我们的酱，我们上面的你要淋在上面的配料。等一下呢，就把这个炒香好的肉碎呢淋在蒸好的茄子上哦。我们放适量的肉碎呢，加少许的水，然后加适量的晒油，煮到呢全熟就可以了。所以等一下我们在淋在蒸好的茄子上面的时候呢，你就不用呢再去等它熟，因为已经炒熟了。好，我们现在要准备煮我们的面条啦。这个是我们等一下淋在上面的。你们那边有下雨吗？现在没有哦。下完了。下完了。下完了。先煮几碗？两碗啊？先煮一碗来。跟安迪两个在准备那个面条，所以下次叫安迪去帮我们拍一下哦，拍一下那个面条这样子做。刚才那个是爆香的蒜米吗？有爆香蒜米有留在旁边，现在也是要淋在上面的。有，刚有爆香的那个蒜米，我看看。有哦，爆香的蒜米在这边哦。对，为什么要放布在那个面啊？为什么放布在那个炉旁边啊？我擦，安迪要擦，安迪要，因为安迪修，因为你倒水油哦，他这边擦掉，要不然等一下屁股黑黑的难洗。安迪修会习惯呢，边擦，对，他会边煮边擦的习惯哦。应该很多妈妈跟安迪，有没有妈妈跟安迪修一样的，边煮边擦？会怕擦，他会黑黑啊。一点火用，要不要？懂哎，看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安哥已经刚才擀好的面，擀好的面在这边，一记刀。这个是呢，安哥下午擀好的面哦，有没有很美嘞？师妹，你几时要下厨煮？等下没有人吃，煮到没有像安弟秀这样好吃嘞。擀好的面，这个下午准备的哦，等一下下次叫妈咪呢包。特地擀小小条给阿妈。对，这个是中的，然后呢，这个是幼的，幼的是等一下煮给阿妈吃的，所以你可以跟着呢你喜欢的，那个口感来调整哦。所以阿妈的是煮幼的，然后我们是要煮粗的吗？煮粗的。
啊，多一点呢、哦，等下你拍照，等下你也是要拍照。啊，果然会拍照。我们把自制面条，这个哦，它要少一点水，要不然它黏黏你很难做，很难搅出来啊、嗯。所以你们要另外加地去做那个做影片了，自制面条，自己做的面条。来煮一下，我喜欢。女儿喜欢幼的面耶，吃这样的面不用味哦。Fishball Bernie Di Mano， 喜爱，刚才那个是肉圆，喜爱的牌子。安迪秀在 NSK 买的应该是。我刚才去杂货店买。杂货店也是有卖哦。安迪在杂货店买。自制面条。有很重要，看一下啊。啊，来看一下我们的。因为我给他记住。看一下我的茄子如何了，这样变烂烂滚的，这样哥做 video， 哇，变怎么了？熟了熟了，熟了熟了吗？你多少呢？嗯，应该是熟了。要打芡吗？不用了不用，应该熟了了，熟了熟了。你要淋那个什么上去不是？我来打芡吗？我爸爸帮你们找了，喜爱的猪肉丸在这边，看得到吗？等一下。啊，这帮你们找到了，喜爱的猪肉丸在这里哦。我们喜欢吃这个喜爱的猪肉丸。好，我们现在去看一下我们的酿茄子。来，我们淋上呢，刚才爆香好的。你下面很多皮嘞。你要淋在上面，淋在上面。爆香好，我们淋上呢。要关掉火一下，关啊！师妹炒菜哦，是的，炒，哎，炒菜我们吃不出是水煮，我把一点水弄掉下，我把水弄掉，里面有水，我把水弄掉，你无看嘞，咱搁袂落，蛋黄好，还有落是阿妈吃幼面，阿妈吃幼面。一定要把那个水弄掉，那个水蒸气的水。好气啊！要水的。好，真的很漂亮哦，所以我是觉得真的很多。小茄子，然后放向内线哦。我们现在呢要把这个，我们现在呢要把炒香好的肉碎呢，我们现在要把炒香好的肉碎呢淋上去哦。炒香好的肉碎淋上去。小茄子，对，小茄子。
restaurant menu 啊 nice decor 大家可以在家里准备哦它是小粒的它是小粒的小粒小粒的对妈咪快点哦你要是胖姑娘哦给爸爸吃先好点汁哦，好下饭哦。来准备了。
个面等一下，下次我们叫安哥帮我们做影片了，那个安迪给我们做影片。这里要不是害粉丝，先买表面机。粉丝就用没有办法用来贴，这个表面机用来贴。不是啊，你要擀啊，擀给他那个。machine do 啊，黑妹，我们把面条加入过后呢，让它焖煮一下。这边要焖。Not you machine cut 哦，我们是用那个擀面机来弄的。对，因为它面要比较硬身，要是那个面粉团那种用过就比较软身，这个比较硬身。啊，是用一个面条机来擀的，它是那种手动的面条机。我们弄了那个面团一公斤过后呢？就用那个面条机，上次有开箱给大家看过，我们自己另外去买的时候，安迪可以在家里玩，看熟了没有？哎呀，这面条看煮起来，烧啊，行。machine 对 machine meat， 它不是电动的哦，是手动的，手动的。然后我们准备了鱼饼，然后呢也准备了瘦肉，然后就菜。还有菜心，就这样子呢，可以在家里简简单单煮哦。在家里呢，可以简简单单吃到好吃的自制面条汤。来了，这个汤比较硬身，所以要煮软一点。姜鱼仔油，对，就这样子而已。可以了啊。
我们养这个 QQ 好酷，那好 Q。阿妈阿妈会想念嘞，阿妈想念你的那个幼面。阿妈要煮，阿妈的要煮软一点。如果是家里有老人家，可以像安迪秀这样哦，平时煮给阿妈吃呢，他会把那个面哦，那个安迪呢会把面擀幼一点，然后煮久一点，这样子呢它的口感哦，它就比较容易咬。加完糖，好，来撒上一点那个。江鱼仔啊，炸好的鱼全部留起来，就拿来煮汤。他们要吃那个鲅鱼，他们比较喜欢吃鲅鱼。肉圆，鱼圆我们比较少，鱼圆是妹妹啊，妹妹喜欢吃鱼圆。这个面条可以收冰箱的，可以。你可以多做，然后收在冰箱。我们也是有多做，然后收在冰箱。阿妈也是多做，明天就可以煮，后天或是后天就可以煮。对，来，妈咪拍照喽。那个瘦肉全部在下面。可以来了，来。我们今天的自制面条完成，最后呢，让安迪师傅跟我们一起做招牌动作。拜拜，叮叮。祝大家有个愉快的晚餐 ，Have a good dinner ahead。